接下来我们来写一下 GPL 输入部分的代码。先看一下第一个代码的接线图。我们打开接线图的文件夹，打开3-4按键控制 LED 的图片，来看一下。这里我接了2个按键和2个 LED， 其中2个按键分别接在了 PB1 和 PB11 2个口上。按键一端接 GPL 口，另一端接晶粒，就是我们 PPT 中的第一种接法。2个 LED 分别接在了 PA1 和 PA2 2个口上。LED 一端接 GPL 口，另一端接 VCC， 就是低电平点亮的接法。这个按键 LED 的数量和连接的端口都是随意的哈，具体接多少个，接到哪些端口就看你的需求了。然后我们拿出插好 STM32 最小系统版的面包板，把2个按键插在 PB1 和 PB11 2个端口上。再把2个 LED 插在 PA1 和 PA2 2个端口上，这样就完成了这个代码的硬件链路。接下来我们打开工程文件夹，复制一下分明器工程的代码，改个名字哈，叫3-4按键控制 LED， 然后点进去，打开工程。接下来我们就需要在这个工程上完成 LED 和按键的驱动代码。但是如果把这2部分驱动代码都混在主函数里面，那代码就太乱了，是吧？不容易管理，也不容易移植。所以对于这种驱动代码而言，我们一般都会把它分装起来，单独放在另外的.c 和.h 文件里。这就是模块化编程的方式啊。我在51单片机教程的模块化编程那一节讲过，不会的可以去看一下哈。在这里我就直接操作了。首先我们打开工程文件夹，再建一个文件夹啊，叫 Hardware， 用来存放硬件驱动。然后回到 Q， 还是一样的步骤啊。点击3个箱子的按钮，打开工程管理，新建一个组，也叫 Hardware， 留个位置哈。OK， 然后再点击魔术棒按钮，打开工程选项，选择 C， 点击这里3个点的按钮，把刚才新建的 Hardware 文件夹添加到头文件路径列表中。OK， 这样我们就又添加了一个 Hardware 文件夹，然后在 Hardware 这里右键添加新的文件，选择 C 文件，起个名字叫 LED， 这个文件就用来分装 LED 的驱动程序，然后路径也别忘了哈，选择 Hardware 文件夹，存在这个文件夹里。add， 接着继续在 Hardware 处右键添加新的文件，选择 H 文件，起个名字也叫 LED， 下面的路径也是一样，选择 Hardware 文件夹，这里可以直接在这里写反斜杠 Hardware， 这样比较省事儿，然后 add。这样我们就建好了 LED.C 和 LED.H 2个文件，用来分装 LED 的驱动程序。LED.C 用来存放驱动程序的主体代码哈。LED.H 用来存放这个驱动可以对外提供的函数或变量的声明。
这两个文件建好之后，还得添加一些必要的代码。首先，.c 文件的第一行右键 include 一个 STM32F10X 的头文件。.h 文件里要添加一个防止头文件重复包含的代码。这里格式都是固定的，就是井号 if load_define 两个下划线 led 下划线 h。如果没有定义 led 这个字符串，那么井号 define 也是两个下划线 led 下划线 h， 那么就定义这个字符串，最后再加上井号 endIf， 这个是和井号 if load_define 组成的括号，我们的函数和变量声明就放在这个括号里面。最后注意，这个文件要以空号结尾这样就完成了。接着我们就来分装一下 led 的代码。我们打开 led.c 文件，首先写一个 led 初始化函数，在这里写 void led 下划线 elite， 参数是 void。这个函数是用来初始化 led 的。那里面写的就是打开时钟、配置端口模式这些东西这就是我们之前学的代码，也就是 2cc APB2 外设时钟控制。我们的 led 都是接在 GPLA 上的，所以第一个参数是 2cc APB2 外设 GPLA， 然后第二个参数写 enable开启时钟。接着配置端口模式，先定义一个结构体变量GPL elite type_define。这里如果不显示代码提示的话，可以按一下快捷键Ctrl Alt 加空格，这样就可以弹出代码提示框了。我们选择 GPL elite type_define， 变量名叫 GPL elite structure。然后把结构体的成员用点运算符都引出来，先放在这儿。最后调用 GPL elite 函数，第一个参数是 GPLA 初始化 GPLA 外设，第二个是结构体变量名前面加上取地址的符号，这里使用的是地址传递。接着填一下参数。第一个 GPL mode， 我们写 GPL mode out pp 推晚输出。第二个 GPL pin， 我们写 GPL pin 1，在或上 GPL pin 2，选中1号和2号口。第三个 GPL speed，我们写 GPL speed 50兆赫兹，选择50兆的速度，这样 led 初始化的代码就写完了。这个代码大家多打几遍，再根据代码提示，基本上就可以直接上手了还是比较好用的是吧？那到这里，我们只需要调用一个 led elite 函数 ，led 的2个 GPL 口就可以直接初始化完成了。那我们先试一下，因为这个函数是需要被外部引用的，所以我们需要复制一下函数的第一行，把这个函数的第一行放在.h 文件的这里，后面别忘了加上分号这样就是对模块外部声明，这个函数是可以被外部调用的函数。那我们回到 main.c， 先把分离器的这些代码删掉然后在上面的这里写上 include led.h， 包含 led 模块的头文件，之后在主函数里直接调用 led elite， 这样就完成了 led 的初始化。这里有提示一个警告这是因为我们新写的代码还没有更新，软件还不知道有这个函数那我们编一下。
这个是零错误零警告啊。有时候这个软件也会时不时报个警告或错误，这个有可能是语法检查更新较慢，直接编一下没有问题就行了啊。然后下载。这里可以看到两个 LED 都亮起来了，这说明我们的端口配置和模块化编程是没有问题的。这里因为 GPL 配置好了之后，默认就是低电平啊，所以我们还没操作 LED 就亮起来了。那我们可以在 LED Elite 函数的最后啊，写上 GPL setBits、GPLA， 然后 GPL pin 1或上 GPL pin 2。这样初始化之后，如果不操作 LED 就是熄灭的了。试一下，编译，没有错误，下载。这样初始化之后 ，LED 默认就是关闭的状态了。接着我们就来快速完善一下 LED 驱动程序模块啊。除了初始化，我们还需要点亮和熄灭 LED 的函数。这里可以写一个 void LED 1 on void 点亮 LED 1哈，里面写 GPL reset bits、GPLA、GPL pin 1。我们暂且把 PA1 的 LED 叫 LED 1，然后再来一个 void LED 1 off void 熄灭 LED 1，里面写 GPL set bits、GPLA、GPL pin 1，然后把这两个函数复制粘贴一下啊，把下面的改成 LED 2 GPL pin 2，这里也是 LED 2 GPL pin 2啊，这就是打开和关闭 LED 2的函数了。当然我这里用了4个函数来实现两个灯的打开和关闭哈。如果你觉得函数太多了，那你也可以定义一个 LED set 函数，然后定义两个参数，一个参数选择操作哪个灯，另一个参数选择开还是关哈，这都是没问题的，根据你的实际需求来。我这里 LED 比较少哈，就直接这样写了。那我们把这4个函数都放在 ld.h 文件里声明一下，这样 LED 的驱动函数模块就分装好了。我们在主函数里调用哈 LED 1 on delay 500毫秒 LED 1 off delay 500毫秒，编译，下载，看一下 LED 就在闪烁了哈。我们再在这里加上 LED 2 off， 然后这里 LED 2 on， 编译，下载，可以看到两个 LED 交替闪烁啊，这说明我们的驱动代码是没问题的。在主函数里，我们的代码也变得更加简洁哈。初始化就是初始化，开灯就是开灯，关灯就是关灯，不需要再管那些底层的各种参数了。这就是模块化编程的好处。接着我们就来开始写按键部分的代码了。同样，我们也把按键分装在驱动函数模块里。我们在 Hardware 目录下右键，添加新的文件，选择 C 文件，起个名字叫 K。下面的路径选择 Hardware 文件夹，直接写/Hardware add。接着继续在 Hardware 处右键，添加新的文件，选择 H 文件，
起个名字也叫 k。下面的路径也是写/hardware add， 然后 k.c 文件右键添加 stm32f10x 头文件 k.h 写上:flow define 2个下划线 k 下划线 h :define 2个下划线 k 下划线 h， 最后:end if。 这样函数的基本框架就建好了。我们到 k.c 文件里先写一个按键初始化函数 void k_init void， 在这里面我们将按键的2个端口都初始化为上拉输入的模式。那第一步还是开启时钟2cc APB2 外设时钟控制。我们的按键是接在 GPLB 上的，所以第一个参数是 2cc APB2 外设 GPLB， 然后第二个参数写 enable 开启时钟，接着跟 GPL 输出也是一样定义一个结构体变量 GPL init type define， 变量名叫 GPL init structure， 然后把结构体的成员用点运算符都引出来，先放在这儿。最后调用 GPL init 函数，第一个参数是 GPLB 初始化 GPLB 外设，第二个参数是结构体变量名，前面加上取粒子的符号然后填一下参数，第一个 GPL mode， 这里因为我们需要读取按键，所以我们需要选择 GPL mode IPU 上拉输入第二个 GPL pin， 因为我们按键接在了 PB1 和 PB11 口上，所以写 GPL pin 1或上 GPL pin 11，选中1号和11号口。第三个 GPL speed， 这里的速度是 GPL 的输出速度在输入模式下，这个参数其实是没用的。那我们还是填上 GPL speed 50兆赫兹这个也没啥影响。这样按键的初始化就完成了。这里有个错误提示是这个名字打错了，我们改一下。接着我们再来写一个读取按键值的函数，我们在这下面写上 uint 8-t k getNumber void， 调用这个函数就可以返回按下按键的键码，它的返回值是 uint 8-t， 我们之前讲过这就是 answerChar 的意思。接着我们在里面再定义一个变量uint 8-t kNumber 等于0，最后 return kNumber， 将这个变量作为返回值。按键键码默认给0如果没有按键按下就返回0。然后在中间这里我们就需要用到读取 GPL 端口的功能了。那先找一下 GPL 的库函数文件打开 GPL.h 这个文件，翻到最后，来看一下这4个 GPL 的读取函数。第一个是 GPL read input data bit， 这个函数是用来读取输入数据进行器某一个端口的输入值它的参数是 GPLX 和 GPL pin， 用来指定某一个端口。返回值是 uint 8-t， 代表这个端口的高低电平。读取按键我们就需要用到这个函数我们再看一下第二个 GPL read input data， 这个函数比上一个函数少了个 bit， 它是用来读取整个输入数据进行器的参数只有一个 GPLX，
用来指定外设。返回值是 uint16杠 t， 是一个16位的数据，每一位代表个端口值。第三个 GPL read output data bit， 这个函数是用来读取输出数据进行器的某一个位哈，所以原则上来说，它并不是用来读取端口的输入数据的。这个函数一般用于输出模式下，用来看一下自己输出的是什么。具体有什么用啊？我等会儿可以给大家演示一下。那最后一个 GPL read output data， 这个函数也是少了一个 bit 啊，意思也是一样，是用来读取整个输出寄存器的。我们打开 PPT 看一下这个图啊，对照一下这个图应该就好理解了。GPL read input data bit 就是读取这里输入数据寄存器的某一位， GPL read input data 就是读取这整个输入数据寄存器， GPL read output data bit 就是读取这里输出数据寄存器的某一位， GPL read output data 就是读取这整个输出数据寄存器。所以说，如果你想读取 GPL 口的话，需要用 read input 的这两个函数。如果在输出模式下，想要看一下现在输出了什么，才需要用到 read output 的这两个函数啊。这就是这4个函数的用途。那我们回到 k.c 这里来，在这里我们需要读取外部输入的一个端口值，所以我们到 GPL.h 里复制一下 GPL read input data bit 这个函数，放到这里，然后参数写 GPL b GPL pin1 读取 PB1 端口的值，这里的返回值就是输入数据寄存器某一位的值哈，0代表低电频，1代表高电频，所以我们加上 if 判断，把这个函数括起来啊。然后如果读取 PB1 端口值等于0，就代表按键按下，我们进入 if 里操作。这是按键刚按下会有个抖动，所以需要 delay 一段时间。那在这个文件里需要用的 delay 函数，还需要在上面加上:include delay 点去啊，然后在这里 delay 20毫秒，消下抖。接着我们还需要检测一下按键松手的情况，因为我们的按键一般是松手之后才有动作的，所以在这里加上一个 while 循环。判断条件还是读取 PB1 等于0这个。如果按键一直按下就卡在这里啊，直到松手。那下面松手之后再 delay 20毫秒，消一下按键松手的抖动啊。接着我们赋值 kNumber 等于1，用这个变量将键码1传递出去。这就是 PB1 按键的检测啊。接着 PB11 的按键也是一样，我们复制粘贴一下这部分。然后 GPL pin1 这里改成11， PB11 的键码我们定义为2，最后是将 kNumber 这个变量返回去，这样就完成了按键的读取。我们来试一下，先把两个函数的第一行都复制到 k.h 里声明，别忘了分2。之后到 main.c 里面，首先include k.h， 然后主循环之前初始化一下按键。接着我们先定义一个全局变量 kNumber， 用来存一下键码的返回值。这个注意一下，虽然我们这个也叫 kNumber， 但是这个 kNumber 和这里的 kNumber 不是一个变量，这里是全局变量K 函数里面的是局部变量，两者的作用域不一样。即使我在主函数这里再定一个同名的 kNumber，
它们3个也都是不一样的。在函数里面的是局部变量，只能在本函数里使用。在函数外面的是全局变量，每个函数都可以使用啊。在函数里优先使用自己的局部变量，如果没有才会使用外部的全局变量。那我就用这个全局变量来接返回值啊，把这个删了。当然这里用哪个变量都行。编译一下，现在还是没有问题的哈。之后在主循环里先把这些删掉哈，然后写 kNumber 等于 kGetNumber， 不断读取键码值放在 kNumber 变量里，接着 if kNumber 等于1，这就是按键1按下了，我们就可以执行对应的操作了。比如 LED 1 on 点亮 LED 1，然后继续啊 if kNumber 等于2，按键2按下 LED 1 off 熄灭 LED 1。我们试一下，编译，下载，按下右边的按键1 LED 1点亮，按下左边的按键2 LED 1熄灭。这些就是按键的基本操作了哈。那我们演示的程序是按一下熄灭，再按一下点亮，也就是按键按下 LED 的状态取反。这个该怎么实现呢？这就需要用到 GPL readoutput 的函数了。我们可以在 LED 的驱动里再加一个函数啊 void LED turn void， 调用这个函数 LED 的状态取反。在里面我们可以写 if， 复制一下 GPL readoutput databit 这个函数放到这里啊，然后 GPLA GPL pin 1等于0，如果 PA1 的输出计算器为0，那我们就 GPL setBits GPLA GPL pin 1，把 PA1 至1 else 否则，也就是当前输出1，那我们就是 GPL resetBits GPLA GPL pin 1，把 PA1 至0啊。这整个逻辑就是调用 GPL readoutput databit 函数，读取当前的端口输出状态，如果当前输出0，就给它至1，否则就至0，这样就实现了端口的电平翻转。这也是 GPL readoutput 函数的用途，一般用于输出模式下。那接着我们复制一下这个函数，给 LED2 也加上翻转的功能，这里改成 LED2 GPL pin 2，最后把这2个函数的第一行放到头文件里声明一下。这样我们就可以在主函数里使用这2个功能了。比如按键1按下 LED1 turn， 按键2按下 LED2 turn。 我们再试一下，编译，下载。这时的现象就和我们演示的一样了哈。最后注意一下，这个驱动函数模块写好之后，尽量在这些函数的上面加一些注释哈，说明一下函数的用途、参数的取值和返回值的意思这些东西，这样别人在使用你的函数驱动时才知道咋用，对吧？就像 STM32 的库函数一样，在每个函数上面写一下这样的注释。那我这里时间关系就不在视频里写注释了哈，我课下会写好提供给大家的，大家自己写代码也尽量打注释啊，这样方便自己和别人理解。
好，那第一个代码到这里就结束了。接着我们来写一下第二个代码。我们打开工程文件夹，先看一下接线图。在这里接了2个模块，左边的分明器和之前的接法还是一样啊。VCC GND 接电源，控制角接 PB12 号口。右边接的就是光敏传感器模块了。VCC GND 同样是接电源 ，DO 数字输出端接 PB13 号口。那我们拿出面包板，先接一下分明器啊。VCC 接电源正 ，GND 接电源负，控制角接 PB12，然后是光敏传感器 ，VCC 接电源正 ，GND 接电源负 ，DAO 输出角接 PB13，上电。可以看到光敏传感器的灯亮了哈。当我们遮住光线时，输出指示灯灭，代表输出高电平；松手时，输出指示灯亮，代表输出低电平。这个电位器可以调节高低电平的判断阈值哈，大家可以试一下，我就不演示了。接着我们回到工程文件夹，复制一下3-4的代码，改下名哈，叫3-5光敏传感器控制分明器，然后打开工程。这个程序应该还是比较简单的哈，大家可能一看就会。那我们的主要步骤还是驱动程序的分装。我们先分装一下分明器啊，在这个 Hardware 目录处右键，添加新的文件，选择 C 文件，名字起 Buzzer， 路径这里加上/Hardware Add， 然后继续右键，添加新的文件，选择 H 文件，名字起 Buzzer， 路径加上/Hardware Add， 然后同样啊 ，C 文件第一行添加上 STM32 头文件 ，H 文件加上 iflow define buzzer h define buzzer h， 最后 end if。在 C 文件这里，这个逻辑就跟 LD 差不多，对吧？那我们打开 led.c 文件，复制一下这些函数，然后粘贴到分明器这里，改一下函数名啊，叫 buzzer elite buzzer on buzzer off buzzer turn， 里面的引脚也改一下，第一个开启 GPLB 的时钟，然后 GPLB GPL pin 12，这里 set bits 也是 GPLB GPL pin 12啊。下面这些也都是 GPLB GPL pin 12。这样分明器的驱动程序就完成了。我们把函数也都放到头文件里声明一下。这样就好了。先编译一下。没有问题啊。然后到 main.c 里面，把这些都删掉啊。这里先 include buzzer.h， 然后在主函数这里写 buzzer elite 初始化分明器。下面测试一下 buzzer on。delay 500毫秒，复制粘贴一下，这里 buzzer off delay 500毫秒，然后再粘贴2次哈，改一下 buzzer turn
翻转2次，来测试一下。编译，下载。这时听到分明器不断鸣响哈，说明驱动函数没有问题。接着我们再来分装一下光敏传感器的模块，在 Hardware 目录处右键添加新的文件，选择 C 文件，名字起 Net Sensor， 路径加上 Hardware Add， 然后继续右键添加新的文件，选择 H 文件，名字起 Net Sensor， 路径加上 Hardware Add， 然后 C 文件第一行添加上 STM32 头文件， H 文件加上 eFlow define Net Sensor H define Net Sensor H， 最后 end if。 在 Net Sensor 点 C 文件里写上 void Net Sensor elite void， 然后复制一下按键这里的初始化程序，粘贴到这里，修改一下，时钟 GPLB 不用改的。GPL 模式可以选择上拉输模式，如果这个模块始终都接在端口上，也可以选择浮空输入哈，只要保证引脚不会悬空即可。那我们这里就选择上拉输入模式吧。然后引脚这里，因为光敏传感器连接的是 PB13 二口，所以改成 GPL pin 13。下面初始化这里 GPLB 也没问题啊，这样初始化就完成了。接下来写一个读取端口的函数，这里我们的需求比较简单哈，直接写个返回端口值的函数就行了，比如 unit8-t net sensor get void， 然后直接 return 了 GPL read input data bit GPLB GPL pin 13，这就完成了。接着再复制一下这些函数第一行啊，放在头文件声明一下，编译一下，没有问题。最后在主函数里测试啊，上面 include net sensor 点 H， 下面这些先删掉啊。首先 net sensor elite 初始化光敏传感器，接着主循环里直接 if net sensor get 等于1，这是光线比较暗的情况。那么我们就 buzzer on 分明器鸣叫 else buzzer off， 这就实现了我们演示程序的现象哈。我们测试一下，编译，下载，然后遮住光明电阻，分明器响哈，拿开，分明器不响。这就完成了我们本节课的第2个代码。本节课的内容到这里就差不多了哈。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 GPL 的使用方法。总体上来说还是比较简单的。首先初始化时钟，然后定义结构体，赋值结构体。GPL mode 可以选择我们讲的那8种输入输出模式。GPL pin 选择引脚，可以用按位或的方式同时选中多个引脚。GPL speed 选择输出速度，这个不是很重要哈，要求不高的话直接选50兆赫兹就行了。最后使用 GPL elite 函数，将指定的 GPL 外设初始化好。
然后这里有8个读取和写入的函数，我们读写 GPL 口主要就用这些函数就行了，具体用法我也都讲过啊。之后我们学习了模块化编程的方法。一般我们自己做一个产品的话，外围硬件比较多，这时候就要尽量把每个硬件的驱动函数单独提取出来哈，分装在点 C 和点 H 文件里，这样有利于简化主函数的逻辑。在主函数中，我们还有更重要的任务要完成，不要让这些驱动函数混在主函数里影响我们。另外，把硬件驱动提取出来，也有利于我们移植程序啊，还有利于我们进行分工合作，比如让别人来写驱动函数，你的主要精力就可以集中在主程序的逻辑上了。最后，既然要做分装，那函数的注释就需要写清楚啊，这样可以方便使用你这个模块的人快速上手这些函数。好，以上就是本节课的全部内容了，我们下节再见啊。